你还在床上躺着睡不着觉时，如果正好刷到这条视频，那恭喜你小子要走运了。他是失眠焦虑的克星，看完保证能让你一觉睡到10点半。废话点到即止，咱们立即开讲今天的睡前小故事。当清晨的第一缕阳光播洒进北欧的森林，奥森已经背着装备在里面步行过很长一段时间，确定方圆5公里没有人烟以后，他方才心满意足地挑选根据地。这棵被飓风吹倒的大树就很不错。经过2分半的简单思索，奥森决定停下脚步，在这里搭建自己的荒野行宫。先抽出9块9买的战斧，对准大树上的枝丫一顿劈砍，把它们集中起来堆在旁边，能当个柴火。将整棵树干修整丝滑以后，他带着手锯找到附近的其他死树，这些树的腐烂程度都非常低，在不破坏森林的前提下，能获取到建材肯定是再好不过。由此看来，奥森还是个讲究人。等把这棵粗壮原木运回根据地，为保证在搭建过程中树干不会突然掉下来砸到人，奥森先得安排好顶梁柱，这样他才能放心待在下面干活。接着要继续去附近砍伐原木，每一根都有300-400斤重，靠蛮力搬回营地会很吃亏。于是乎，奥森准备了2根碗口粗的树干，将它们贴合起来，用手摇钻在上面打孔。经常看荒野建造的老铁们不难猜到，这些孔洞里是要敲入销钉，以便在不使用铁钉的情况下达到固定作用。奥森用组装的这个3脚架连接原木，通过杠杆原理拖动它们会省力得多。就这样，他把几百斤的原木一根根运回营地，想让做出来的庇护所美观，去皮服务是不可绕过的工序。奥森早把刮刀准备到位，比起斧头而言，刮刀要更加便捷，且去完皮的木头表面也较为光滑。只是千万要注意双手的力度，别一下子干到大腿上就行。时间过去大半个小时，4根当地基的木头总算做完去角质服务。直接接触地面容易加快腐烂的速度，所以严谨的奥森放了垫脚石，给木头两端凿出弧形凹槽，压在石头上才会稳稳当当。而后木头与木头之间的拼接，奥森选择用这种方形榫头，虽然效果和弧形凹槽差不多，但做起来难度小，花费的时间也少。榫头与榫头之间要钻个对眼穿，毕竟植入销钉才能确保它们会永不分离。不过在此之前，奥森要去采集地面的苔藓，垫在缝隙里能减少空气对流，从而达到室内的防风保暖。要是运输方便的话，用棉麻布效果会更好。后续墙壁的垒砌也是如此。奥森扎扎实实的铺层苔藓，把木头放平后，再根据提前钻好的孔眼垂入销钉。他也是刚起步就预留了大门的位置，好在设计的高度不是很高，奥森能借助手里现有的工具把木头抬上去。严谨的他每一步都力求精益求精，不给整栋建筑留任何瑕疵。当垒到第4层的时候，窗户口也该安排上了。继续往上面加装原木，这次他用4根销钉做的固定，因为他想把窗口做得稍微大点，那样才能在白天维持室内的采光度。搞定这一步，后续就可以放心加高了。伴随4根框架梁的落下，奥森也是点到即止。既然是以那棵倒下的大树当屋脊，所以庇护所没必要安排脊挂柱和中柱这些，能够直接进入山墙的铺设阶段。依靠10多年的木工经验，奥森练就出了以眼带齿的绝活。即使先把木头两端做斜切，造好的山墙也能让横截面处在同一条水平线上，这个就叫专业。搞定山墙，接下来轮到屋顶部分。虽说有现成的屋脊，但该有的领条还是不能忽略。只见奥森如法炮制，做出2对3脚架，将它们固定在庇护所的首尾。然后锯出内嵌形的凹槽，把檐口板放上去，同样是拿木销钉让它们紧密无间。紧跟着是关于屋顶的铺设，只需把原木抵在檐口板上依次排开就行。因为后面还要加盖东西，所以这些木头不必做去皮处理，锯掉那些爹不疼娘不爱的多余那节。奥森铺上一张防水布，然后是绿色纱网，将边缘裁完毕过后，他又来到附近对准地面的泥炭藓使劲薅，铺在屋顶当最外层，既是整体的装修与点缀，也能起到些许保温作用，让身处密林的庇护所看起来毫无违和感，简直是浑然天成的精灵木屋。对于底部那些宽点的空隙，奥森用等高的木墩子做填充。比较窄的左右两侧则是用泥炭藓。此时天空突然下起雨来，他把放在外面的背包搬到室内，顺便坐下来休息了10几分钟。雨水没有停下来的意思，奥森也没有继续等，转而开始大门的制作。首先是要把门框搞定，用斧头将上下打磨平整，然后在边缘塞入4根原木，敲入销钉，使它们与屋子的主体结合在一起，就可以根据目测的长宽来做门板了。奥森干起活来是不紧不慢，看似漫不经心的操作，实则每个步骤都拿捏得非常稳健，无不透露出他强大的建筑功底。通过1根连接左右的斜梁，整张门板便算大功告成。
再将荷叶的另外半边拧在门框上。尽管防不住张三李四，但防住熊大熊二还是没问题的。窗户的设计也是8、9不离十，拿出野生的2氧化硅贴住边框，内侧再固定1圈就行了。相比较融入森林的外壳，奥森对床铺的要求没那么高，把几根剩下的木头卡在墙缝里组成床板，铺张9块9买来的充气床垫对付一下，最后给自己倒杯水果茶，几口咕噜咕噜进肚子里之后，森林木屋的建筑进度到此结束。